这是我见过的最诡异的案子。柳河村连续发生了6起命案，均是自杀，甚至有一个人在自家院子里竖起一根前端削尖的木棍，然后用它刺穿自己的脖子，把自己钉死在上面。而我正在见证第7起。好看的精品短篇悬疑恐怖小故事，一口气看到大结局，每天更新。喜欢评论区扣1，无聊扣2。温馨提醒您，正文开始了。救命！救命！我会死的，我会死的！病床上的老人一直在不安地搓手，嘴里不停地念叨着这句话。他的脸皮皱得像枯树皮，眼皮耷了下来，遮住大半个眼睛，手臂上的红色斑点鲜艳若血。随着说话，他嘴里的口气不断冒出，钻进我鼻子，我不由得暗呕一声。他嘴里还在不停念叨，好像下一刻就会被亡魂勾觅。无论如何也看不出年轻时候的风光。这个老人年轻时是村长，走到哪里风光到哪里，后来还娶了10里8村最好看的姑娘，婚后还给她生了个千金。再后来，姑娘顽皮掉进河里淹死了，当妈的当场疯掉，后来也死了。结果前老婆头七还没过，他就带一个新老婆上门。新老婆大着肚子，2个月后生了个大胖小子。可惜大胖小子长大后不孝顺，现在留老人一人在医院里等死。而我这次来找他的原因，是因为一起离奇杀人案。老大爷，您能仔细说说吗？我轻声问道。老大爷蓦然回头，死死盯着我，突然嘿嘿笑起来。一阵冷风吹过，我不由得打个冷战。明明太阳当空，可总觉得周遭很冷。老人的眼神突然变化了，他猛地一把掐住我的手，急声说道：每过30年，那些被夫家打死的女人便会从柜子里爬出来，杀死杀死。面前的老人直勾勾盯着我身后，下一刻他双手猛然掐住脖子，嘴里不断发出咯咯咯的声音，脸色逐渐血红。他在病床上不停蠕动，眼睛则死死盯着正前方，好像那里有什么东西。紧接着他的脸色开始青紫，眼球外凸，不一会儿便躺在病床上不再挣扎。身后的心脏检测仪拉出一条横线，他死了。医生鉴定出老人属于窒息而亡，也就是说他活活掐死了自己。算起来，这是柳河村第7起莫名死亡案了。而这些人都是通过各种方式自己杀死自己的，甚至有一个人在自家院子里竖起一根前端削尖的木棍，然后用它刺穿自己的脖子，把自己钉死在上面。刚死去的这个老人也是。而死者最大的相同便是手臂上莫名出现的红色斑点。这个红色斑点初期不明显，看起来就像是被小虫子咬了一口，接下来便会越来越红，直到颜色变得血红，那人就会死去，无一例外。一只黑猫从窗户外窗台一跃而下，这也是我新进警局后负责的第1个案子，又是一无所获。医生推着死去老人的尸体前往停尸房，我跟在后头朝外走去。可下一秒，我便看见身后打开的柜门，我敢保证，这个柜门在我进来时一定是关闭的。想起老人临死前未说完的话，我不由得打个冷战。下一刻，一声隐约的笑声从打开的衣柜里传来，我猛地回头仔细看去，里面什么也没有。电话响起，是小张，我的搭档。刚接通电话，那边便急促说道：李哥，不好了，这里又有人出现了红色斑点，你快回来！我只能赶忙往柳河村赶去。刚下车，小张便将我拉到一边，脸色极其不对劲。张哥，你车后面那个女的是你朋友吗？车后面没有女的啊。我疑惑地朝小张看去，你在胡说什么？哦，我看错了。小张没有再说话，只是拢了拢袖子。新长出来红色斑点的李家李三河，今年48岁，是个老光棍。其实他10年前是有老婆的，可听村里人说他老婆耐不住他的毒打，跟人跑了。没了老婆的李三河只知道偷鸡摸狗，但不知为什么他从来不允许别人进他家院子。要不是他身体长了红色斑点，我都不知道村里还有这号人物。李三河的家低矮逼仄，我低着头钻进门里，一股浓浓的腐朽的气息迎面扑来。有限的光透过狭小的窗户，朦朦胧胧能看清里面的布置，都是20世纪80年代的老家具，上面还蒙着一层薄薄的灰尘。李三河缩在炕角，死死抱着一床脏兮兮的棉被，惊恐地看着我们，浑身瑟瑟发抖，恶狠狠的消炎机。我走上前，一把拉开他的手，上面的红色斑点已经开始凝血了。如果不出意外，
今晚死的人就是李三河。相比于第一起，斑点变红已经加速了。我错了，我错了，我要死了，我要死了，不要杀我，不要杀我！李三河嘴里神经质的念叨，突然一把抽回手，恶狠狠地看着我。你是我老婆，我打你是天经地义。紧接着又缩成一团。不要杀我，不要杀我！很明显，他已经疯了。跟其他案子一样，死者在临死前会发疯说一些不着调的话，然后用离奇的方式自杀。与其说自杀，更像是被什么看不见的东西折磨而死。李哥，有没有一种可能，他老婆不是跟人跑了，而是被他杀了？小张站在我身后说道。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那个自己掐死自己的老人临死前念叨的一句话，突然涌上我心头。每过30年，那些被夫家打死的女人便会从柜子里爬出来找。若是李三河杀了自己妻子，那么最有可能的埋尸地点便是自家庭院。3个小时后，我们终于在后面地窖里发现了一具尸体。据村长介绍，这就是10年前消失的李三河老婆。但问题是，这是一具栩栩如生的尸体，就连脸上的皱纹纹路都异常清晰，似乎下一刻就会睁开眼睛。李三河的老婆10年前失踪，而10年后的今天，我们在他家地窖里发现了这具尸体。乌云将太阳遮住，一阵风吹过，我不由得打个冷战。可不等我们处理尸体，发疯的李三河便从里面冲出来，手里的菜刀高高扬起，然后哐一声砍在尸体上。尸体纹丝未动，甚至我似乎看到他的嘴角轻微扬起，露出一个不易察觉的微笑。我们拉开发疯的李三河，然后联系了城里的殡仪馆。不多时，殡仪馆的车便将尸体拉走了，只剩下神色癫狂的李三河缩在院子里不住发疯，而他手臂处的红印记早已血红，似乎下一刻就会爆裂开来，然后绽放。为了方便调查，我们在李三河家里安上监控。李三河疯疯癫癫地甩着手里的菜刀，似乎在和空气中的什么东西搏斗。来啊，来啊，我能杀死你1次，就能杀死你2次。夜晚很快来临，为了避免意外，我们将李三河绑起来，然后派人看守。就在我们聚精会神盯着监控时，殡仪馆负责人打来电话。李哥，尸体跑了。李三河老婆的尸体是真真切切的跑了。负责人传过来的视频里，躺在病床上的尸体猛然睁开了眼睛，然后直挺挺站起来，跳下床，僵硬的朝外走去，最后消失在视频中。死去的尸体怎么会复活呢？看着监控里还在发疯的李三河，我突然意识到，事情有可能比我想象的更为复杂。李哥，李哥，你快看，动了！小张低声急促喊道。我急忙朝另一个监控视频看去，这是李三河的卧室，最里面放着一个大红色衣柜。此刻，衣柜的门正在轻轻晃动，李三河嘴里不断发出咯咯的声音，惊恐地看着衣柜，突然猛烈挣扎起来。衣柜门发出咯吱一声响，露出一个人的脑袋。一个女人从里面缓慢爬出，她低垂着头，长长的头发将脸庞遮盖得严严实实，手撑着地，前胸服贴着地面。透过监控看，好似一只蜥蜴。昏暗的灯光下，隐约能看清她爬过的地方，留下一长串黑红色的脚印。她在朝门那边缓慢爬去，蓦地脑袋扭转180度，死死盯着摄像头。是李三河的老婆，她从殡仪馆跑走，然后现在从衣柜里爬出来。我不由得一阵心惊，似乎那个诡异的女人此刻正透过摄像头看着我。下一刻，她的脑袋开始僵硬移动，似乎能听到骨骼发出的咯嘣声，然后回归原位。大门徐徐打开，女人爬出去了。爬出门的那一瞬间，她整个消失在监控里。而另一边的李三河，不知什么时候竟然已经挣脱了绳索。他正对着监控，嘴里不断发出嘿嘿嘿的诡异笑声，手里拎着菜刀。下一刻，菜刀剁在他胳膊上。快拦住他！监控里的李三河猛地抬头，死死盯着摄像头，然后张开嘴巴，嘴巴越张越大。等张到极限时，他拿过菜刀，顺着口腔划上去，鲜血不断涌出。我不由得低头呕吐一口。再抬头时，监控已经彻底黑屏。等我们赶到李三河屋子时，他早已经消失不见。李三河死了。第二天清晨，我们在他家后院发现了他的尸体。与其说是尸体，不如说是一团烂肉。他的肚子被划开，
里面的内脏散落一地，四肢全部断裂，就连头颅也仅仅靠着一点皮连接在脖子上，双眼大睁，同样死不瞑目，而周围只有他一个人挣扎的脚印，也就是说，他也是自杀的，他亲手把自己剁成了这样。明明是清晨，可尸体上依旧盘旋着一堆苍蝇，嗡嗡作响，浓郁的血腥味直冲大脑。我强忍着恶心，开始观察尸体。蓦地，一个小小的手印引起了我的注意。李三河的脚踝处有一圈轻微的青紫，似乎一只手狠狠掐出来的一般。一个莫名的存在死死拦住李三河逃跑，另一个则强迫他杀了自己。凶手好像一个看不见的幽灵，立志要置所有人于死地。一股巨大的危机感腾空而起。不对，肯定还有我忽略的地方。等我们小心翼翼地挪开尸体，底下露出一个小小的骷髅手掌，看起来跟握李三河脚腕的手一般大小。挖，从这里挖进去。半小时后，我们挖出另一具尸体，或者说另一对碎骨，四肢断裂，头颅跟脖颈分开，就连肋骨处也能看到清晰的砍痕。碎骨的手腕处套着一个银质手镯，是李三河老婆的。真相很清楚了，10年前李三河杀了自己的老婆，然后埋尸后院，对外宣称老婆跟人跑了。10年后的今天，他以同样的死法死在同一个位置。每过30年，那些被夫家打死的女人便会从柜子里爬出来。老人的话再一次袭上心头，我不由得打个冷战。难道说这几起命案真的是冤魂索命吗？一声凄厉的猫叫从树上传来，透过树荫只能看见一双冰冷的眼睛。李三和老婆的尸体找到了，那其他尸体呢？我们打算去张大爷家看看。张大爷就是昨天死在病床上的那个老人，他家在村中心，2间大瓦房，若是放在90年代肯定是顶顶气派的，可这个年代就显得有点寒酸。张大爷死后，他的儿子妻子并没有来奔丧，听说只是给本家负责人打了钱，叫安排个葬礼。今天下午6点就是他的下葬时间。对于我们的到来，守灵人很是高兴。最近几起离奇死亡事件蔓延出的恐惧盘旋在村子上头，太阳还没下山，各家各户就已经关闭门窗，不再出门，更别说还是以这样方式死掉的张大爷。灵堂上的寥寥几人立马围在我们身边，似乎我们能驱邪般。听我们说完诉求，最前面的青年欲言又止，半晌后开口说道：警察同志，听我爸说，张大爷家的第一个闺女是被他奶奶亲手淹死的。等他说完这句话，周围温度骤降，大门哐一声打开，周围瞬间安静，大家全都惊恐地盯着门口，只能听到轻微的呼吸声，然后从大门处传来啪嗒一声，一个小小的尸脚印印在地上，脚印不断蔓延，缓慢地朝西厢房走去。我踏出一步，悄悄跟在身后。等走到一处墙时，脚印消失了，墙角处贴着一张陈旧的符，还摆着一个八卦阵。造孽哟，造孽哟！这是子母双阵，可保子孙3代太平。可这邪门的阵法，必须得活人入祭啊！最前面的老人哀叹道。我对着同事使个眼色，他们立马动手开挖。不多时，便从里面挖出来2具尸骸，一个大人的，一个小孩的。事情很明显了，是张大爷他们家杀死了妻女，现在则是被冤魂复仇了。小张站在身后，低着头拢拢袖子。突然，我的胳膊处传来一阵刺痛，然后整条手臂都变得麻木，又一瞬间恢复正常。低头看去，那里出现了一个小小的红色印记。蓦地，浑身汗毛倒竖，一种被盯上的感觉自心头腾起。房顶处传来踩踏瓦片的声音，一个黑影悄然落在院子里。我朝外追去，小张跟在后面。映入眼帘的是个黑色生物体，他在院子里轻盈地来回走动，听到我们的声音后似乎受到惊吓，立马朝外跑去。很难说那是个人类，赤身裸体，4脚着地，速度飞快。等追到树林边时，他回过头朝我咧嘴一笑，那张脸跟小张几乎一模一样，然后转身消失在树林中。汗毛直竖，我硬着头皮朝身后跟来的小张看去，他的袖子高高挽起，上面的红色斑点鲜红欲滴，似乎轻轻一碰触就会炸开。他的脸色惨白，眼神绝望，问道：李哥，下一个就是我，对不对？我其实还有一个双胞胎姐姐。
小张给我讲了一个故事。很久以前，一对夫妻怀了双胞胎，可生下来后，2个孩子身体都很弱小，每天天量的医药费很快将本就不富裕的家庭掏空，甚至背了一屁股债。可2孩子的身体还不见好，没有办法，他们只能放弃其中一个。手心手背都是肉，能放弃谁呢？夫妻俩便打算抛硬币决定，正面朝上救男孩，背面朝上救女孩，然后正面朝上。那个断了氧气的女孩当晚便离开了人世，得到所有资金帮助的男孩则奇迹般活了下来。10年后，小男孩拿着那枚硬币玩耍，尘封已久的真相才暴露，那枚硬币被做过了手脚，落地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正面朝上。那个女孩并不是被命运放弃的，从一开始她就注定了死亡。这是我欠我姐姐的命，如果她要来拿，那就拿走好了，我不怪她。讲完故事的小张已经蹲在地上哭得不成样子，我走过去拍拍他的肩膀，然后给他看我的胳膊，上面的红色斑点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充血。今晚是我们共同的死期。咔嚓，树枝被踩断的声音传来，一个佝偻着身子的老妇人从里面走出来，她穿着一身黑衣，低头往前走，看也不看我们。等靠近些，才听到她嘴里念叨着：西山娘娘复活了，西山娘娘复活了，西山娘娘复活了。我挡在老人面前，不等开口，她便抬头看向我，一双红色的眼睛，甚至连眼球都是红的，猫一样的树瞳直愣愣看着我，不断散发着恶意，似乎下一刻就会冲上来撕咬我的血肉。老人家，您说的西山娘娘到底怎么回事？能详细说说吗？老人盯着我胳膊上的红色印记，嘴里不断发出呼哧呼哧的笑声。西山娘娘专门来要你的命。李哥，你在跟谁说话？旁边小张问道。再看时，哪里还有老妇人的影子？而很远处，一个灵活的类人生物正四肢着地跑向村里，蓦地停住脚步，朝我看来，分明就是刚才那个老人。可那哪里像个老人，明明就是个怪物。小张，刚才你没看到一个老人吗？没有。想起那些人临死前的挣扎，似乎只有快要死掉的人才能看清他们的真面目。胳膊上突然传来一阵刺痛，相比于刚才，那颗红印子现在看起来是真正的娇艳欲滴，甚至能隐约看清我的倒影。莫名的危机感倾涌而来，心头腾起一股被盯上的危机感，似乎有强大的猎手正藏在黑暗中伺机杀掉我。我不由得打个冷战。山边只剩下一小半太阳，天快黑了，手机屏幕亮起，是女朋友发来的消息，她叫我注意安全。手机屏保是我们的合照，她趴在我背上，笑得像花一样美丽。我知道我不能死，我答应过那个姑娘，我说要照顾她一辈子，少1分钟少1秒都不是一辈子。西山娘娘，我们打算进村子找上年纪的老人问清楚。村里最老的老人家是张家老太太，100多岁的年纪，有儿有女，子孙满堂，却跟儿女无任何往来，甚至小孙子都不知道自己还有个奶奶。看到我们进门，他依旧瘫坐在藤椅上，怀里的猫打着呼噜，同样一动未动。直到我提起西山娘娘，老人才缓慢抬起头看我一眼。那是一个传说，世间所有冤死的妇女小孩，死后都会前往西山娘娘处，他们的怨气会积攒在一起，然后唤醒西山娘娘。西山娘娘会杀死他们所仇恨的人，用来平息怨气。我曾在小时候亲眼见过西山娘娘，她长着18张人脸，那些人脸由更小的人脸组成，他们每杀死一个人，小脸便消失一张，等杀完所有该杀的人，西山娘娘就会重新陷入沉睡。西山娘娘该杀的人的手臂上都会出现一个小小的红点，等红点熟透，她就会从柜子里爬出来，把那个人吃掉。老人说到这里，突然不再作声。我朝他问道：西山娘娘杀人是只杀特定地方的，还是全世界都会杀？老人突然笑起来，他猛地抓住我的手说道：你以为西山娘娘真的是在申冤吗？她只是在挑选自己喜欢的食物罢了，心里越有鬼的人，吃起来才越美味，被她盯上的人都得死。莫名的，
老奶奶似乎哪里不一样了，她看着我的眼神更像是猎人看着自己的猎物。夜已深，昏暗的灯光下，我跟小张蹲坐在地上，手臂上的红点越来越灼热。我们死死盯着柜子，等待从里面爬出来的厉鬼来索命。10点多时，蓦地，柜子轻微动了一下。李哥，李哥，你有没有听到婴儿的哭声？柜子里的。小张脸色一片惨白，满头冷汗，死死捏着我的胳膊，颤抖着问道。没有的，我回答道。我听到的是一个女生的声音。李哥，你害得我好惨呐，你害得我好惨呐。是张如，那个当着我的面自杀的女生。柜子门轻微动了一下，然后缓缓打开，从里面伸出来一只手，手指细长白嫩，轻微向外蠕动，长长的指甲染成大红色，手腕处带着一个蝴蝶结配饰，手还在不断往外蔓延，慢慢的绕过桌子朝我爬来，后面连着一颗小小的头颅。是的，2米多长的手臂上接着一颗头颅。无边的惶恐从天而降，我立在原地，不知道该采取什么措施。那颗头颅上长着长长的头发，柔顺地披在地上，顺着手臂一路蔓延而来。那颗脑袋缓缓抬起了头。李哥，你害得我好惨啊，你来陪我好不好？好不好？是张如，那个当着我的面从13楼一跃而下的姑娘。我狠狠揉揉眼睛，等再睁开时，张如已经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小小的孩子，他迈着颤颤巍巍的步子，一步步朝小张走去，大张的嘴巴里露出一排整齐的尖锐牙齿，下一刻又消失不见。李哥，你害得我好惨啊，你来陪我好不好？小如好害怕。一股冷风吹过脖颈，精灵诡异的声音自身后响起。蓦然回头，那颗长在手臂处的脑袋高高扬起，立在我身后。他的头发在空中无风自动，四处飘散，眼睛里没有黑瞳，只有一大片白，里面夹杂着淡淡的血丝，整个眼球往外凸起，嘴巴大张，里面一排密密麻麻的尖锐牙齿，上面挂着条条肉丝。随着他慢慢靠近，一股血腥味迎面扑来，我不由得往后倒退一步。这是假的，这是假的。我紧紧闭上双眼，心里暗示道。我怀疑这些都是假的，幻觉。所谓的西山娘娘应该是某种可以分泌特殊物质或发出特殊频率声音的东西，这种东西可以催眠人类，勾起被催眠的人内心最大的恐慌，然后利用这种恐慌让他们自己杀死自己。胳膊上有红点的人便是他选择的猎物。闭上眼睛后，所有的声音都消失不见，就好像刚才那个怪物根本不存在一般。我轻轻睁开眼睛，眼前一片黑暗，一阵风吹过，丝丝光线透过来，灯光并没有消失，而是我的头顶笼罩满了头发。我僵硬着脖子，缓缓抬头，正上方挂着一个大大的笑脸，笑脸嘴里探出一条长长的猩红色舌头，慢慢朝我伸来。我努力遏制住尖叫的冲动，僵硬的低下头，缓缓朝小张走去。顺滑的头发慢慢从我脸上划过，带着一种无法言说的味道，很熟悉，似乎在哪里见过。小张缩在角落，正使劲将泥土朝自己鼻子里面塞。在他的想象中，自己的姐姐是被拔了呼吸机窒息而死的，所以他也会让自己窒息。我走过去，一把打掉他手里的泥土，然后用绳索将他绑起来。隐约间，我似乎听到了一声婴儿的哭声，同时小张嘴里发出尖锐细腻的叫声。那股奇怪的味道重新蔓延而来，似乎在哪里闻到过一般。小张见无论如何也挣扎不脱，竟然开始咬自己舌头。没有办法，我赶紧撕开旁边的破床单塞进他嘴里。破床单上散发着相同的奇怪的味道。我想起来了，病床上的老人临死时，甚至李三河临死前，我都闻到过这个味道。伴随着奇怪气味进入我的鼻孔，手臂怪物重新出现，它倒挂在屋顶，长长的舌头朝我伸来。不对，我肯定是忽略了什么，气味还在哪里出现过呢？长长的舌头已经袭来，酥麻的感觉自身体划过，我不由得打个冷战。香味，对，香味。那个老奶奶，那个100多岁的老奶奶，她的身上就散发着这种香味。跟此刻弥漫开来的香味不同，老人周身的气味清淡但魅惑，
似乎是从他身体内蔓延而来。现在想来，那个老奶奶真的不对劲，甚至有那么一瞬，我曾看见了她眼睛里的树瞳。她肯定有问题，但是现在我跟小张又如何逃离困境？李哥，我死得好惨啊，你来陪我好不好？好不好？挂在房顶的头颅不断吐出这句话，又开始朝我飞来。我直视着他的眼睛，说道：你是死是活，跟我有什么关系？消除恐惧的方法就是直面恐惧。头颅似乎没意识到我会说出这句话，他在原地愣了一下，然后惨白的眼睛开始变红，紧接着流出鲜红的血泪。你个负心汉，你好狠的心呐！你好狠的心呐！不知为什么，他竟然一动未动。对于你的死，我很难过，也很愧疚，但仅此而已。你要我做你男朋友，甚至为此伤害我最爱的女人，我怎么可能放过你？你说你惨，可我心爱的姑娘被你们绑在更衣间泼冷水时，你觉得她惨不惨？等我去救她的那段时间，她得多么害怕呢？更别说你站在楼顶强迫我跟你在一起，如果不答应就跳楼，那你就跳好了。你连自己都不爱，你还祈祷谁会爱你呢？是的，他确实因我而死，但我从不悔恨。这怪物想要抓住这个心理漏洞打败我，杀死我，那他就打错如意算盘了。我是一个自私的人，我只爱我心爱的姑娘，我愿意为她不要命，可其他人又与我何干？头颅立在原地，嘴里不断发出呵呵的怪叫，开始慢慢消散，不多时便消失得一干二净。窗外传来一声凄厉的猫叫，九小张还在疯狂挣扎，我走过去狠狠摇晃几下，他才清醒过来。我把我的分析告诉他，所以李哥，我们现在去那老人家里看看。一个老人是怪物，我还真有点怕。逃过一劫的小张瑟瑟发抖说道。我们带上照明设备，朝那里走去。昏黄的月色里带着点点微红，我们两人走在路上，周围万籁俱寂，就连狗叫声都无，除了周围张牙舞爪的房屋，再也没有一丝人类的痕迹。不多时，我们便来到老奶奶屋子门口，哐哐哐，喵！蓦地，凄惨的猫叫声传来，里面似乎养了好几十只猫。下一刻，大门徐徐打开，露出里面几十双明晃晃的眼睛。庭院正中间蹲坐着那个老妇人，她双手按在地上，抬眼看着我们，一双眼睛散发着淡黄色光，猛地高高跃起，朝我们扑来。此起彼伏的猫叫瞬间传来，几十双明明暗暗的淡黄色眼睛朝我们涌来，而最前面那个老妇人此刻已跃到半空，我们不由得后退一段距离。下一刻，尖锐的利爪便深深刺入我们刚才站立的地方，见没有刺中，那双淡黄色眼睛缓缓抬起来，满是怨恨地盯着我们。喵！他嘴里发出一声尖锐的猫叫，下一刻，他整个身体颤抖起来，不断膨大又缩小，最后一声刺啦声响起，老妇人的腹部慢慢裂开，从里面探出一双猫爪，紧接着老妇人的脸也开始裂开，一只猫脸从里面露出来，好似脱衣服般。不多时，人类的外皮便蜕个干净，取而代之的是一只硕大的黑猫。院子里面的厅房门咣一声打开，里面摇摇晃晃爬出好几个人，仔细看去，最前面的便是从柜子里爬出来的李三河那个失踪的老婆，后面紧跟着李三河。他们用一种奇异的形状爬出来，然后猛地站立，身上的人皮同样快速褪去，露出里面的猫身。这哪里是什么西山娘娘，不过是一群奇怪的野猫。我们已经被包围了。跑！我朝小张大喊一声，立马转身往回跑，小张跟在身后。喵！他们跟来了，利爪划破空气的声音不断传来，皮肤隐隐作痛，前面亮起隐隐约约的火把，人头攒动。村子里的人出现了，他们整齐地站在前面，排成一排，挡住我们的去路。快散开，散开，有危险！我朝他们大叫。可奇怪的是，他们竟然一动未动，面色坦然，似乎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一般。不对，巨大的危机感从心底漫出，我不由得刹住脚步。他们怎么知道我们在这里？又为什么出现在我们前面？就好像专门在等我们一样。最前面的村长脸上还挂着奇怪的笑。你们跑什么呢？你们跑不掉的。我们费了那么大的劲才让你们来到这里，怎么可能让你们离开呢？安心去死吧！说着，村民们整齐划一朝我们走来。身后响起凌厉的猫叫，
无数淡黄的眼睛慢慢靠近，泥土的气息钻进鼻孔，忍受着巨大的疼痛，我缓缓睁开眼睛，借着昏暗的光，我勉强看清周围。这是一间逼仄的地下室，潮湿阴郁，角落里隐约传来水声。小张，小张，我轻声唤道。李哥，我在呢。这是什么鬼地方？这群杀人犯竟然来真的，连我们都敢动手。小张的声音自隔壁传来，同时外面响起村长的声音。你们当警察的阳气重，正是西山娘娘需要的食物，只要吃了你们，西山娘娘就会继续保佑我们村子。说着，外面传来一阵锁链哗啦的声音，下一刻一只脚踏进来，是村长，他怀里抱着一只猫，手里还带着丝丝血肉。想起某种可能性，我不由得暗呕一声。所以这一切都是你们策划的？自然。那每年在这里旅游失踪的青少年也是你们的手笔吗？自然。他们中还有孩子。这10年以来，每年都会有青少年在这个村子附近离奇失踪，生不见人，死不见尸。我们这次来调查还有一个目的，就是挖出这件事的真相。可真相是血淋淋的，为了所谓的保佑，他们连害这么多条性命。那里面甚至有刚高考结束来散心的孩子，他们原本有光明的未来，可却因为一个可笑的理由荒唐的死去。不过好在真相大白了。你在给我们设计，又怎么知道我们没有设计呢？话音刚落，铁门便被哐一声踢开。警察，不许动，不许动，举起手来，趴下。外面阳光下蹲着一排戴着手铐的村民，我们在其中一个的带领下来到了所谓西山娘娘的洞穴。里面20多具尸骸凌乱地摆放在地上，死去不久的李三河的尸体也在里面，比那时候更加破烂，上面可见各种杂乱的咬痕。他们不但杀害外来人，连自己人都不会放过。喵！凄厉猫叫传来，无数淡黄的眼睛在洞穴深处明明灭灭。发射！老领导一声令下，炮筒对着里面开始一通扫射。凄惨的猫叫不断传来，却没了那种阴森恐怖，反而夹杂着恐惧。就是不知道这些畜生在杀害人类、吃人肉的时候，有没有想过自己会有今天。所有的恐惧都来源于火力不足。这怪猫再厉害，在炮筒面前同样无能为力。不多时，山洞深处已经被夷为平地。等尘土散去，里面躺着一具跟牛一样大的猫尸。此行结束，7辆警车将村民全部带走，等待他们的将是迟到的良心和法律的问责。老人常言道，贪心育怪兽，不知村民和怪猫到底谁孕育了谁。